议员好。主委好。主委还有4位组长好。我想请教一下主委，我们市长的施政报告，它的这一次的主题是什么？这一次的主题，很抱歉，很糟糕，很糟糕了。朱局长，他忘记了。市长这次的施政报告的主题叫做"大步前进，创造改变"。主委，是。那您认为这一次的重点是在哪里？整个市长的施政报告吗？对，就主题而言。公务机关的各项施政要创新，然后要是全国最前进的，那也要在国际上面能够提升城市的形象，然后也能够提升城市的能见度。当然，也一定要在国际上受到各个国家跟各个城市的看见。好的，这是主委的解释。但是由我看来，其实它最重要的地方就是2个字：改变。是。改变相当重要。为什么我说提到这一个部分？尤其在原民会的部分，很多的是行政作为，它只要有一些稍稍改变，我们原住民的观点就不一样。我提2个部分，就是我们市长的施政报告里头有提到，我们的风味馆，它是作为我们原住民族文化的创意平台基地，它相当的重要。但是我们在去年年底，它那个合约已经到期了。但是我们在今年2月底才开始发包，还好顺利发包完成，但是它停业了1个月，要在4月1号才能开幕，4月1号才能开幕，所以我是觉得在经营管理的部分，你们没有办法让它无缝接轨，而且你们还造成了一些劳资纠纷了。议员，我是不是可以跟你再说明一下？对不对？我再提一个，台北市原住民法律的咨询服务也是一样，到102年的时候，102年的年底就结束了，但是也是要在今年的4月1号才能开始正式启用，这个中间有3个月的空窗期。主委虽然你有很多解释，但是在民众的感觉上面，他不是这么感觉的，他只是感觉到我们创设了一个场馆，一个机制。为什么只让他丢给外包厂商去做就好了？为什么我们不能好好去管理？其实这个部分在于我们原民会的态度。我们原民会的态度，我们态度是要怎么样？我们对于我们的自己的族人，我们多一些关怀，对他们来讲就是不一样，就是有改变。所以原民会要改变的是什么？就是我说的态度。另外一个，提升行政的效能。不要让我们乡亲觉得我们有很多的行政怠惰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乡亲会一直来找我们2位议员？也是认为原民会很多东西没做到，他们才会来找我们。如果你们都做到了，他们怎么会来找我们呢？他们也不需要来找我们嘛，对不对？另外一个，其实政府是最大的那个服务机关，它是最大的服务业，所以政府一定要注重服务上面的细节，尤其像现在市长他那个施政报告上面主题做得非常好，创新改变。改变在哪里？在我们的行政的细节。改变在哪里？在我们执行上面的态度。我们对我们的乡亲，我们一定要态度上面一定要很和缓，要跟他解释清楚。尤其我们不要让我们的乡亲感觉各位好像是官一样，感觉你们在管他们，在约束他们。我们不能让他们有这种感觉。我们应该要有合作的精神。我们一定要有合作精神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都是从原乡上来的。我们在台北市奋斗，我们不单单要合作，我们更要团结。我记得我在3月22号的时候去那个顺义台湾原住民博物馆看了第5届的全国学生台湾原住民服饰之美的海报创作展览。唯一的一幅就是现在镜头上面看到的，
这是唯一我们原住民学生得奖的作品，其他全部都是汉人的作品。但是这个上面翠卓让我非常的感动，主题叫翠卓，副题叫团结。我们来到都会区，很辛苦。不管怎样，我们政府官员跟我们的市民，尤其我们原住民乡亲，我们一定要团结。在台北市奋斗不容易啊，大都会奋斗，在大都会这个地区奋斗是不容易的。他们那个评审委员有评了这幅图，他们认为，团结，这个意思也可以改变，改成，他是说，欢乐缤纷，但是这个作品的同学叫做李凤麻药，他跟我的感觉就完全不一样。我们对那个团结两个字非常有深刻的感动，只有我们自己人才能感动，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困境在哪边，我们的问题在哪里，所以主委还有4位组长，虽然有些组长不是原住民，但是我希望的是，我们以同理心来看待，应该是说把所有的政府单位里面，你们所做的基本上面就是服务，服务上面注重细节跟你的态度，你如何去执行你的业务，其实在你的态度上面可以看得出来。执行业务不在好坏啊，不在成功，只要你的态度好，所有的施政一定会好。即使你没有办法达到一定的程度，但是只要让民众有感觉，有感觉政府是帮我们的，政府不是我们敌人，知道吗？所以我希望态度上面，我们一定要有，我们一定要把自己的乡亲当自己的亲人来看待。诸位，我希望能够做一些改变，好吗？好的，也这边回应议员，因为议员刚刚其实有特别强调为民服务的这个态度，还有